快送他回去吧，他现在身子是最虚弱的。倘若此时暗河宫来犯，那我们可就前功尽弃了。可是你脸色看起来很差，有秦红在门外，功夫比你好太多了。嗯，那我送完师兄就回来找你。 哥儿，我知你心中有我。即便我不来找你，你也会去找我。那你等我。好，快去。哎，快去才能快回。 师父本就体寒，每月都要受寒毒折磨。如果吸了寒咒到自己身上，弟子怕师父的身体受不住。师父他刚运完功，太累了。我先送我师兄回去，然后我马上回来找你们。你自己小心点。好。 写沧桑，为报思念的马。前面长情话，投射了天涯。带我去小小红尘醉一下。写那句再见，让你害怕。写下路，让相逢不能罢。 岁月的缺乏，长宿在我榻，写风沙吹成年华。若遗憾，遗憾，若心酸心酸，又不是非要圆满。这世界很酷。